大家好，除了一些颜色特殊的品种牡丹之外啊，还有一种比较特殊的就是这个千层瓣的牡丹就是这个牡丹花头特别高特别瓣数特别多小瓣呢就特别每一小瓣比较小瓣数特别多。那这种呢，我们称为它千层瓣的这种牡丹千层瓣的这种，那好多牡丹花瓣，咱们怎么去表现呢？对吧？当我们去写生当我们见到一个比较特殊的这样一朵牡丹，那我们应该怎么画呢？这节课咱们来讲一讲还是以粉色的为例还是以粉色为例。那千层瓣的牡丹其实也是有很多种颜色的嘛，我们就用这个粉色的为例来示范一下，还是用到牡丹红、太白牡丹红加太白来画它。那千层瓣也是有很多种画法的，完全可以套用完全可以套用我们之前那些牡丹的画法只不过呢中间把它加长画的比较长一点这个画的层数比较多一点，那就是千层瓣的我们先来给大家示范第一种，就运用之前我们运用的那些规律就可以画出千层瓣了。那怎么画呢？还是先调太白再调曙红再调牡丹红，调一个浅一点的也可以调的不是那么太匀。怎么画呢？先画反面的呀，对吧？先画反面的。画反面的时候呢，这些花瓣要注意有大有小有长有短，有大有小，有深有浅。那大家看一下，这个是不是反面花瓣特别多？那千层瓣的牡丹呢，它都是叠叠状状的，像宝塔一样这个瓣数特别多特别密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运用之前的手法，反面花瓣给它加长加多反面的给它加长加多一点当然也要产生形态上的变化不要画完也是一个球形的要产生变化。那之后呢，还是再加一位胭脂颜色牡丹红加胭脂，画哪儿呢？画这些正面的呀，它正面的花瓣反而露的比较少了反而露的是比较少的，垂下来一点点也不多。那这些是它正面的千层瓣这些中间也透露着一些正面的，对吧？瓣数太多了，瓣数太多了。那瓣数太多的情况下，咱们怎么去表现呢？就可以像这样，对不对？用很简单的方法，咱们就表现它就可以了。还是运用的之前的手法，只不过大家发现没有，那千层瓣的和之前有什么区别呢？就是反面的我们加大了，反面的花瓣我们加的多了，正面的花瓣呢变得更少一点，那反面的花瓣呢又多，并且呢把它加长了，对不对？把它加长了，那这种就是千层瓣牡丹的一个画法。简单嘛，是不是挺简单的？其实有时候大家真正的掌握一种方法，掌握一种规律之后，那可以运用这种规律去干好多好多事儿。所以说还是要把基础打牢固才行。那我们学一样东西学牡丹，对吧？当你把之前的我讲的那些技法掌握的清楚了之后，那这个时候呢你们再去运用的时候你就可以很熟练的去驾驭住了呀。还是用了之前手法，只不过呢在之前的手法基础上我们产生了一丝丝的变化。花蕊的话呢，这个就要加的少一点了因为露不出那么多。千层瓣牡丹太多了，瓣数太多了，露不全的只能露出来一点点，对吧？这样就可以了呀这个就是一个千层瓣的牡丹那可能有同学会问就是说，那画画都是这样吗？都是这一个规律也不好玩也没有意思实际上这些规律都是可以变化的
都是可以变化的。那还可以怎么画呢？当大家掌握了这一种规律之后，已经运用的很熟练之后，这个时候呢，大家需要去变啊，需要去变，就是说呢，根据你们自己的一个用笔的习惯、用墨的习惯啊，以及用色的习惯，然后呢包括你用的这个宣纸的纸性啊，结合众多方面的因素吧，大家呢可以去进行创造新的规律啊，创造新的方法。怎么创造呢？举个简单例子啊，其实我是比较喜欢创作性的东西的，就是说我比较喜欢尝试把这个尝试的方法也教给大家，就是尝试一次，尝试错了没关系啊，可以多尝试啊，慢慢的找到了自己的规律了，不是对不对啊？还是大的基本规律我们不要变，反面的它就是浅，正面的它就是重，那这个是自然的规律啊，这个不要变。在这个基础上啊，我们可以再用笔呀再用墨呀，对吧？在其他方面去变啊，大的规律不能变，大的规律是自然啊，自然不能变，其他的对吧？我们画的就是自然啊，那你把自然再变了，你画成不自然的东西，那你画出来的作品肯定是不自然，别人看着也别扭，就不好看了啊。比方说用笔啊，这个用笔我们是对吧？运用的之前的用笔方法，那千层瓣我们可不可以变一下啊？可以啊，笔尖上调点牡丹红啊，然后呢怎么用笔呢？我来示范一下。我这个新的方法，我还真是之前没怎么试验过啊，我就一边讲课我就一边试验。那这个完全是我个人的一个尝试啊，也是呢在课上我和大家咱们一起尝试抛砖引玉吧，大家呢也是慢慢的找到一个创作的这样一个过渡感觉啊。那怎么画呢？比方说，那这个我们是开始画的是比较乱的，然后后来呢慢慢去调整它，变得越来越规整，变得越来越规矩。那其实我们可不可以反方向去思考？就是说我们开始就画的偏整一点，可不可以呢？当然也可以我们来尝试一下看看怎么样也是先画它反面的可不可以这样画呢？它既然是反面的呀，我们画的稍微规矩一点，可不可以呢？我觉得是也没问题。那有些同学就是用笔的话呢，比较这个小心比较这个细心可能会像这种感觉的用笔，那我们来尝试一下，那这种感觉用笔能不能画出画来？画出来画呢，好不好看？这个其实是有点像墨骨画的感觉但是也不一样，因为墨骨画毕竟是还是有区别的。这个我也不知道我在画什么我也不知道我在怎么个画法，因为我也是完全创新的一个状态我就是在尝试，我就是在根据这个感觉根据这个千层瓣牡丹的感觉，我是在进行尝试我是在进行尝试。那笔尖上对吧？大家可能看到我调笔并不是那么顺溜了，调笔呢是比较谨慎的。那创作的时候，创作新的方法的时候呢，是要研究的。是要研究的。那以现有的方法，我们可以很快速的、熟练的运用。那创作新的方法的时候呢，就是会比较小心、比较谨慎。你看我调墨、调色，我也是在尝试尝试调多一点，然后感觉需要重一点的地方，我还会去调整它。那这个就是在进行一个创作的这样一个一个阶段那大家看一下这个我没有去画第二遍颜色，但是这个千层瓣我是刻意的给它表现出这个层数很多的这种感受有些大的，有些小的，对吧？有些大的，有些小的各个方向的有些朝上一点的，有些呢朝下一点的。那大的规律我们不要变之后呢，就是这些用笔的方法呀，产生变化。还是正面的叶子要重一点用笔不要那么潇洒了，可不可以呢？我们用笔稍微的这个慢一点大家看一下
那这样可不可以呢？我觉得也是可以的，我觉得也是可以的。千层瓣呢，你看周围这些有些地方它也露着这些也露着这些正面的花瓣的也露着一些，我觉得也是可以的。然后慢慢的我们再把我们所研究出来的这个规律，对吧？给它完善一下给它完善一下。那至于怎么去完善，这个需要大量的时间去磨练去练习，对吧？慢慢的把它磨练成呢，比较完善的这一个画法形成自己独特的一个画法，可以了。对吧？这个也是一个瓣数很多层数很多，叠叠层层的这样一朵这个也是两种感觉产生了不一样的感受总体来看好像差不多但是的话呢，经过变化之后这个相对来说好像更稳重一点了这个呢相对来说是比较讨巧一点的是比较飘逸一点的这个呢就是比较古朴一点的了，因为没有那么多的飞白没有这么多的这种用笔没有这么多的这个干燥的笔触，都是偏湿润一点的那它怎么体现一个干湿变化呢？它的干湿变化呀，是体现在这些小缝隙中的。那这些小缝隙当中我们是没有画颜色的是没有画颜色的，对不对是流出来的流出来的白，那也能给我们一种感受，这个地方好像挺干，因为有白给我们的感受是干，但是呢，实际上用笔是比较湿的所以说这些嘛，其实有时候我们需要去尝试画画嘛，艺术嘛，需要去有这样的一个尝试的过程学习传统学习现有的方法规律，然后呢总结完之后再去创新这样的话呢，就是才能在之后的路上呢真正的走得越来越远。那我们来给大家示范一个吧，示范一个小画行吧，示范一个小的千层瓣的一个牡丹。当然我平常画的时候呢，当然是小创作的时候呢，还是要这个不是研究的阶段还是画自己熟悉的，对吧？要更顺手一点，要更自然一点，是吧？你怎么去画都行可以先画上重的，然后再画这个浅的也行，或者是呢笔尖上稍调一点重的然后呢直接给它再加更重的也可以。所以说画画其实是挺随意的一件事，大家不要搞得好像学画画就一定要这个，对吧？一定要很规矩一样实际上画画是最不规矩的事了。如果说你画的很规矩了，反而不好看了。对吧？那这个就是一个千层瓣了呀瓣数很多我们通过这些分割给它分割的很多然后呢怎么办呢？然后感觉这个地方不够亮然后呢提一点太白就可以了。加上太白之后，会发现这个地方瓣数变得更多了提太白也是不用完全按照之前那些笔触去提，那这个时候呢也是提也是在分割，也是在找这个反面花瓣的一个结构。那千层瓣它是很乱的，花瓣很多的。那么我们不要完全按照第一遍的去画，完全按照第一遍去画，我们是起不到一个以少胜多的效果的。我们就
画的随意一点就可以了。感觉这个地方稍微还是有点点的平啊，补上2笔，可以了。对吧？那这个就是一个花头就画好了呀。啊，之后我们再画它的枝干、叶子。那还有一种枝干叶子怎么画呢？我们就可以把枝干叶子画的比较简单一点。那之前我们画的枝干和叶子，都是画的偏复杂一点的啊。那还可以画的比较规矩一点啊？怎么画呢？啊，这个就体现在你像这个牡丹花头，我们是画的比较丰富一点的啊，画的呢是瓣数很多。那么叶子呢，我们就可以尝试把叶子上面呢做一个小突破。怎么画呢？比方说还是一个牡丹的一个小枝啊，然后呢3叉9顶的结构。3叉9顶的结构，那这个地方呢也是3叉9顶的结构，这个地方可以再来上一个小的。那怎么画呢？我们就可以画的很规矩一点啊，用一个中浓墨啊，用一个中浓墨，然后呢就画它的3叉9顶啊，不画后面的，不画前面的，就画它这个感觉。1、2、3啊，这个地方呢1、2、3。1、2、3啊，就是一个很规矩的3叉9顶，对不对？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后面也是1、2、3，1、2、3，好，有些呢被挡住了啊，挡住的咱们就没有办法了，挡住一些。1、2、3啊，不断的在重复，就是3叉9顶嘛。大家来看一下，那这个呢，我就画了一个非常规矩的这样一个3叉9顶的结构哦。我们并没有说把这个牡丹像之前一样，对吧？加了那么多的后面的，对吧？3叉9顶都在重叠着啊。我们之前画的都是重叠着的，那这个呢，我们就是画了一个非常极简的这样一种画法。花头画的比较重啊，叶子呢我们就画的简一点啊。这个也是在寻找画面的一种对比。之后呢，我们去点上一些苔点点上它的叶脉。点上它的叶脉，可以了呀，这就可以了，这就很简单的，对不对？我们就画好了。那之后呢，加上一些小的补景加上一些小的补景，尤其是这种比较简单一点的，那么我们需要给它加上一些小的补景，比如说加上一些小草、小植物，藤黄加点花青，里面呢再适当的加点墨，
就可以了啊，就是一幅简单的小品画就完成了呀。之后呢，我们再提上字。就可以了。可以把笔调的浅一点调浅墨干嘛呢？这些小草也有叶脉呀，给它们也加上一点叶脉，不要加的太浓加的淡一点，甚至可以把这个叶脉故意加偏一点，增加一个变化。好，这个就是千层瓣牡丹的一个画法那么这节课其实我给大家想要传达的意思呢就是让大家呢多创新多变化。当学到对吧？我课程已经牡丹已经画了好多了已经很熟练了。这个时候呢就要求变化了本来我们讲的方法是变，然后呢在变的基础上再去加以变化，再去加以我们每个人独特的一个审美的眼光一个角度去变这个时候呢就慢慢的过渡到一个创作的阶段了当然这个创作阶段大家看情况而定。你们如果说之前掌握的感觉还不够踏实呢就先不要变，掌握的踏实之后基础打得牢固之后，然后呢再去变，那个时候一变就变成你们自己的风格了，变得非常好包括我之前的同学学员也有好多慢慢的呢他们画得很熟练了融合自己的一些心得体会一些这个画画的审美，然后呢都画的非常好看，非常漂亮这个才是艺术嘛艺术需要百花齐放嘛，这样的好，这节课呢我们就先讲到这里。